日本农民如何种植和收获土豆，现代化的种植技术先进高效，你不得不服。咱们一起来看看现代化的种植手段。首先是土豆种子的筛选，先将土豆种子利用机器进行筛选，不同大小的土豆装入不同的筐里，接着就是用滚筒式的耙地机耙地，完成土豆播种前的最后一步。一切准备好后，接下来就是播种。先用轻型小卡车将种子、肥料等物资一起拉到地里，在地里完成播种前的准备，将种子、肥料倒入到播种机的箱仓里，拖拉机拉着播种装置就开始播种了。他们这个播种机特别的有意思，人坐在后面观察播种情况，漏播的及时补上。等到土豆长苗之后，就需要中耕培土除草了。他们用到的是这种中耕培土机，看看机器开过去，培植出一条条整整齐齐的土垄和深沟，这样不仅将杂草除掉了，而且还能够保证土豆生长得更好更大。最后就是土豆的收割，同样用到的是机器，它是这样挖土豆的。机器前端的挖掘铲深入土里将土豆挖掘出来，并且送入到向上的传送带上，在传送的过程中会抖动去掉部分泥土，站立在后面的人则对土豆进行筛选分拣，轻轻松松就完成了土豆的收割。看到这，你不得不感叹日本微耕技术的先进，当然不仅仅在土豆种植和收割方面如此的高效，在水稻种植收割、洋葱种植收割以及萝卜种植收割等农业各个方面都是如此，没有对比就不知道差距，这样一对比差距就出来了。因此咱们在大力发展电动汽车的同时，是不是同时应该大力发展农业机械，将更多的资金、技术和人员投入到农机的研发制造上面呢？让中国农业早日全面实现机械化现代化，也让中国农民种地变得高效轻松，甚至像日本一样，即使70、80岁的老农也能轻松种地。觉得视频有价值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好了，我是谈谈，关注我，带你看遍全球农业的新技术、新模式。